在这里跟大家碰面。其实我来的第一天呢，我有一个很深的一个感觉，就是我很后悔。我为什么很后悔？我很后悔，我到现在才知道长生学这个东西。我的小孩，我们这次是3个人来上课，本来是只有我这个妈妈要出征而已，后来来到这里，师兄师姐帮我儿子调整之后，我儿子变得非常好睡，而且我跟老师说，老师麻烦你哦，我明天还要带他去调整，你早点送他回家好不好？然后他说你明天上什么课？我说长生学，很邪门哦。他说很邪门哦，我说不是，要拜拜吗？我说也不用。他要交钱吗？我说更不用。我说你去看看，真的是非常棒。我说你去问我儿子，他去第2天、2天嘛，礼拜1去上课。我说你去问阿宝，老师都叫他阿宝。我说你去问阿宝他做了什么，他感觉怎么样？因为他是850公克生出来的早产儿。当时因为在加护病房的时候，双脑大量严重出血，加上他有婴儿性的贫血，然后输了血之后又溶血，然后又发高烧又血便，所有通通来，医生要我给他开脑，要帮他借引流管。当时我签了放弃急救，我想说算了，如果你不跟我，我也不强求。虽然流着眼泪，哭了1个晚上，在加护病房外面守了1个晚上。忽然间，这个孩子他自己活过来了。我说好吧，就带回家去，自己慢慢的养吧，就带回家了。这样一路上跑了很多地方。今天在长生学这个地方，让我学会了非常多的东西，不单包括我吃了20几年，因为有这个孩子以后，不曾睡过好觉。真的从来没有睡过好觉，我这几天睡得非常好，而且我睡完起来的时候那种感觉是，哇，今天的太阳真的是比昨天的更棒，每天都充满了更多的希望。然后我的儿子，老师去问了他，老师下午打电话告诉我说，阿宝妈妈，我们可以送他先回家，那你有没有名片？要不要先给我电话？我说。我儿子跟你讲什么？老师说没有，他什么都没告诉我，我也没去问他。我说那你为什么要跟我要电话呢？他说我就那一堆孩子望过去，就有一个孩子发亮了，就是他。第3天，他睡得非常好，回去告诉我妈咪，我明天还要去。其实我在里面上课，他根本是像流浪人在外面，都是师兄师姐帮我照顾他，所以长生学的师兄师姐不仅会帮你调理，还会帮你带小孩。然后，这个是他的一个非常热烈长生。那我带他治疗了8岁，他现在8岁，我都一直说他的脚不会走。他已经是重度脑麻里头，他拿重度残障手册，医生告诉我他终身要躺在床上。我每天都是必须要抱上抱下的。马偕医院的复健的主任说，我可以去当助教了。我每次都问他说，还有什么更好的方法可以让他赶快会走路？但是他告诉我，他已经很厉害了。可是我想，在场的每个父母应该都不会放弃，让孩子丢了他的拐杖。所以我也一直都没有放弃。当我们同事告诉我长生学，我心里就想了，因为我在这一路上接触很多人跟我推销直销的东西啦，学什么气功啊。非常多，只要人家有说，我就一定去，只差没有去拔天上的星星而已。所以我就来上了长生学，我就很好奇，为什么我同事腰痛了10年好了？我心里想说，他没有给你吃药吗？没有，就是这样调整。我说2只手有这么大的神奇力量吗？那我等一下来瞧瞧看，搞不好我儿子就因为这样子放了他的窝可了。结果。他来这里之后，他的脚，他平常都是只有走一小段路，他来这里整场跑来跑去。我甚至在里面上课都可以听到我儿子在外面大叫大喊，在那边玩，因为他走了很多的路很远，走来走去的。然后这位杨师兄，我真的要非常谢谢这里的师兄跟师姐，
他发现了我儿子上半身的肌肉非常紧绷，我儿子他摸哪里痛哪里，摸哪里痛哪里。我才发现说，原来他不止脚不会走，他因为长期拿着拐杖拿着walker，已经造成他上半身的肌肉完全是紧绷的状态。我还很高兴的跟我同事说，我儿子这么小就有 muscle 你来看看。唉，都是错的。我觉得这个地方不止让我学会去治疗我的孩子，当然这我必须要再去努力，然后也让我认识了非常多的师兄师姐，给我这么多的一个经验啊，而且师兄也非常的热心，真的非常感谢他。而且我儿子都说我很帅，我也碰到一个帅哥哥嘞，真的。所以说我在这里，我真的每天我都好兴奋哦！我回去，我这几天因为我在银行当客服人员，所以我这几天有听到在后面咳嗽咳得最大声的人就是我自首，真的是我，因为我长期喉咙一直讲话，每天都讲10几个小时，所以我喉咙已经有很大的隐疾在了。结果我来这里开学之后，完了，我就拼命的咳，拼命的咳。只要我每天回家练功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咳。我上了计程车要来长生学的时候，在练功也是一直咳，只要我定下练功就一直咳。可是我发现，从第一天到现在，我的咳的声音慢慢的没有那么大力了，也慢慢的松了一点了。所以我觉得大家可以再加油，把这个长生学的这么好的一个课程再散播出去，我觉得这是真的一个非常好的功德。所以我就跟师兄讲说，我这几天很忙哎。他说问我为什么？因为我到处告诉人家长生学，因为我儿子有在脑麻协会上过课，有很多的家长跟我一样都走过很多茫然的路。我希望他们能够比我更早来接触长生学，能让他们孩子早日能够康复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拜拜。太快了。再走几步给大家看。要不要走？下次我要走，你上来做见证，告诉大家帮你做见证。你下次要帮我做见证。